娱乐至死，金钱至上，一日一更的圈妹又来啦。CP 感向来是玄学，有的人同框就能感受到满满的故事感，让人恨不得为其写上万字同人文；有的人即使各种肢体接触，狂撒糖精也毫无化学反应，就像睡在上铺的兄弟或者毫无关系的陌生人，性张力比圈妹的钱包还干净。后一种遍地开花，前一种却是难寻。找遍内娱，有2对 CP 最为人称道，陈星旭和彭小苗。东宫惊鸿一瞥，从此成为对方荧幕最搭的人，即使之后再无合体，B 站也能剪出花来。罗云熙和吴倩，何以笙箫默中初恋感溢出屏幕，最近2人3搭新剧上线，才开播就已经有人磕到飞起。什么7年了，谁懂啊？这宿命感直接拉满。什么怪不得他们当年是晋江总榜第1 CP， 圈妹也是很好奇，顺着粉丝的安利图点进去，男靓女美，一个沉稳一个阳光，确实养眼。可一看正片，认真的吗？买家秀和卖家秀的区别不过如此，身高体型差是一样没有。吴倩靠在罗云熙的窄肩上，感觉下一秒头就能从肩膀上滑下来。说好的 CP 感呢？7年过去了，不仅啥也不剩，还多出油腻了。我罗本，一个年纪轻轻就已经在业界小有名气的律师，高傲是我的代名词。Bikin 是我的职业素养，遇到客户找我咨询法律业务，我用乙方的身份干乙方的事儿，歪嘴一笑直接开怼。看到有女孩跳楼，我不用消防员警察协助，一个人就可以谈判救援，然后让女孩成功摔了。失误，其实女孩已经被我劝服，此次纯属脚崴，不是我的锅。而且再说了，底下不是还有安全气垫吗？我做事你放100个心。这天我约好去见一个客户，但高速路上却堵车了。我看了看手表，约定的时间即将超时，虽然可以给客户打电话将见面时间延后一些，但我还是毫不犹豫地立马调转车头驶向应急车道。虽然我是律师还知法犯法，但情急之下这也不算什么大事吧。对了，这让我忽然想起来，有次驾驶没系安全带，误拐，只见我开出几百米，正要出高速岔口，突然一个陌生女人用身体挡在车前，我还没来得及制止，女人倒是直接开锁上车，一气呵成，动作熟练到我们好像是旧相识，甚至这辆车是她的所有物。我有些气愤，眼看自己 Bikin 之位就要被这个扑克脸女人抢走，于是我报警，把人撵下车，再次拿出甲方爸爸的语气训斥。不，毕竟这种女人我见多了，一定是贪图我的美色。我揶揄她，谁让你上来的？可女人不为所动，声称自己是医生，前面发生了车祸，还命令我开车。呵，你以为我会信吗？这是我见过本世纪最新式、最不讲道理的搭讪方式了。女人不多废话，直接给我科普起了交通违规小知识，有意思。女人，你成功引起了我的注意。事后，女人不小心将身份证遗落在我车里，我就说嘛，还用这么古早的偶像剧套路，她肯定对我有意思。就这么巧，几个小时后我们又见面了。我刚救下那个跳楼女孩，就看见她跟随急救车来到现场。看到我后，她终于发现自己身份证不见了，于是写下自己联系方式，让我把身份证寄给她。呵，口是心非的女人，还说对我没意思，都留号码了，这不算是建立联系了吗？结果她又对，跟医院建立联系，值得高兴吗？脾气真爆，我好喜欢。望着她的背影，我情不自禁歪了歪嘴角。女人，你这该死的甜美。追光者由罗云熙、吴倩主演，民间公益救援题材，他们3搭的作品开播后受到网友广泛讨论，圈妹一口气连刷了6集，感叹于它题材的新，又无奈于它剧情的差。总的来说，它是一部无比割裂的剧。你说不真实吧？在救援方面，人家请来了现实中的蓝天救援队作为指导，救援行动拍得又热血又专业，对于灾难刻画也很苛刻。第一场地震救援，母亲为自己孩子撑起生命空间，老校长把生的机会留给老师和孩子，而自己赚足了圈妹眼泪。可你说真实吧？剧本 bug 又一大堆。地震时，罗本的妹妹被埋，现场救援声伤者呼救声此起彼伏，兄妹相隔甚远。
结果两人居然用口哨对起了话。妹妹因为被压在废墟中，脾脏破裂，结果做完大手术没多久，一下就能坐起来了。姑娘，你痊愈速度有点惊人啊！当然，最关键的是，里面的主要角色没一个正常人。前面男主比 King 自恋，像是偷偷向隔壁张翰取了经，后还强行让他化身超级英雄，救援高光全部扛下。你以为民间公益救援是聚焦救援队本身的群像戏，谁曾想其实是男主一个人开大，高速车祸现场所有警察不救援都处在原地拍照，女主打不开车门无计可施，只有男主手提小锤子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3下5除2直接破开窗户救出伤者。别和圈妹说什么这些是交警，只能维持秩序，不能上前救人。合着男主一个普通人都能救，到了交警却不能救。公安，听我说谢谢你。再来，地震救援，妹妹被埋，救援队拿出专业探测仪探测半天没有成果，只有男主立马发现问题，这个角度有盲区，最好换个角度再测一下，防止破拆时发生2次坍塌，让他们从南面上去，那边支撑物比较多，相对来说安全一些。好家伙，合着整个救援队都没一个外行专业呗。一个孕妇受困即将分娩，全队没有一辆车可以送女主过去。这时又是男主骑着山地车出现了。搞笑的是，两人开到一半路被堵了，正当女主不知道接下来怎么办时，男主自信地扬起嘴角问女主玩过冲沙吗？报警了，然后一冲而过。但画面一转，前方其实只是一个小土坑，笑死，就这高度圈妹没玩过冲沙也能过去。如果说男主这边是天选光环加身的油腻且自信，那么女主那边且是纯纯铁面无情。发现没？现在国产剧有个毛病，职业女性无论是女医生、女律师、女法官，想要体现她们的独立和厉害，都会将她们塑造的极其有攻击性。其中毒舌再次只是基本。关于唐医生的一切里，女生性格强硬，说一不二，不惜为患者抢救心脏。心跳员计划里，女主一门心思搞科研，不惜和导师硬杠，到追光者更是过犹不及，把没礼貌当成真性情。女主休假完刚回到医院，就要求看主任的病人，之后还直接抢了主任的手术。和男主刚见面就毫不客气的随意上人车不说，之后还在面包店重遇。女主被恶臭男偷拍，男主出手帮助，可女主出门没追恶臭男，回头倒打一耙质问男主，不用谢谢我，我说的是你刚才为什么不直接报警。最后男主把店里剩下的面包全买了，他又不爽，你一个人买所有的面包，后面那么多人你没有看到吗？你只顾自己，这么自私的吗？当下圈妹小问号挂满头，大姐你没事吧？人家正常排队花自己的钱买自己爱吃的面包，碍着你什么事儿了？合着以后人家买东西是不是还得先提前告诉后边的人自己买的是什么呀？见男主有理，他又发难，让男主交出手机删视频。注意他的语气不是请求，而是命令。本身女主人设应该是童年时经历地震，身为救援队长的父亲救了一个小男孩，男孩是谁你们应该也懂，没能及时营救母亲，导致母亲身亡，这是女主的心病，所以长大后成为了人情淡漠的性格。可编剧这写的太过了，哪里是人情淡漠，简直就是目中无人。再说回 CP 感，之前和以生相莫，两人之所以有 CP 感，在于合适。吴倩长相甜美，笑起来格外有灵气，这与剧中鬼马精灵的赵默笙如出一辙。罗云熙清冷，正好饰演高冷学长何以琛，两人冷暖形成的反差与自身气质契合，所以撞在一起格外有戏。但如今两人饰演角色的性格几乎和何以生肖莫反了过来。吴倩饰演一个不苟言笑的医生，罗云熙反倒是主动出击的绿茶男，这导致了两人老是有一种错位的别扭感。加上罗云熙太瘦了，这小身板能磕到啥？每次切远景，圈妹脑海里想的不是甜，而是求他美顿多吃晚饭好吗？没了 CP 感，剧情的感情推进就显得格外刻意。第一集两人巧合见了3次，之后什么一下大雨男主就打着伞出现在女主面前，什么表妹租房刚好租到男主隔壁，看的圈妹是无比尴尬。这也是国产职业剧的通病，职业线为了爱情线而服务。原本追光者有望做成警察荣誉这种群像，可惜他却选择把救援队员当成一种背景板，忽视其背后的喜怒哀乐和复杂的人性光辉。
一味突出男主的高光，刻画3对 CP 线的甜，却忘了真正的核心是职业里的那群人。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喜欢圈妹的视频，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哦。